之前20多年在时尚的工作节奏实在太快了，这几年我有意放慢了自己的脚步，发现了更多生活中的美。我发现那种生活之美其实更时尚。一个理想的生活社区，我最渴望的就是自然的、健康的，这也正是桃花坞吸引我最主要的原因。在这里，每天可以听着鸟叫醒过来，走出门，漫山遍野的绿树，路边有开的特别鲜艳的鲜花，到处都是自然的景象。这么多年从事时尚的工作，我特别擅长随时发现生活中的美，而我其实也一直特别期待能把这些美用在自己理想的家中。这个远山灰和水墨丹青让整个的客厅就好像是自然意境的延伸。偶然有一些深海蓝和流沙棕，也能出现一种神秘的奇幻的感觉。烹饪美食招待朋友是我自己特别喜欢做的事儿。我觉得享受美食既是享受美好生活，而厨房呢，就承载着我对美好生活的热爱。在充满美感和设计感的厨房里创作并享受美食，对我是一件非常幸福的事。桃花坞不远，每个人呢都有心中自己的桃花坞。同样，生活中从不缺少美感，重要的是我们要用心去发现、去体会，并勇敢地去创造美好。